真是天下之大，无奇不有。最近有乘客在坐飞机的时候，有幸在万里高空目睹了神奇的一瞬间，并且把这一幕给拍摄了下来。飞机在云间穿梭，突然间，一个白色的圆盘状物体闪着白光一闪而过，瞬间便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来看一遍当时的慢镜头，白色圆盘快速地在空中旋转，但是旋转间隔的距离十分的均匀，远远看上去就形似飞碟。飞机上的乘客亲眼目睹了这一不明物体的出现。